画面中，这是一具被冰封了500多年的少女古尸。她来自于神秘莫测的印加帝国。只见她面部安详，坐姿诡异，双腿蜷缩，头发乌黑且茂密，身上也没有任何一丝腐烂的痕迹，连皮肤看起来也充满了弹性，就连肌肤的纹路都清晰可见，仿佛就像刚睡着一样。在她被发现之前， 他被独自葬在了一座海拔6700米高的高原雪山上。这里地处群山环抱，属于高原大漠深处。这里的先民一直对山神充满了崇敬，每年都会挑选出一个15岁左右的少女放在雪山之上，用于祭祀，来祈求明年的丰收和人民的安康。当地人把祭品称为胡安妮塔，意思就是神恩赐的礼物。而这次被用来祭祀的却是印加帝国的公主，这就让人感到疑惑了：为什么堂堂一个国家公主会被当成祭品呢？为了解开这个谜团，专家们立即对少女进行了 X 光扫描，却在少女的肺部和口腔内发现了一些印疙瘩。经过专家们的化验，得出少女生前感染了肺结核。而这种疾病在当时那个年代是不治之症。在她的父王和母后得知女儿得了不治之症后，万分悲痛。而此时的少女却做出了一个勇敢的选择，那就是把自己贡献给山神，也算是为自己的国家做出最后一点贡献。为了能让女儿顺利的抵达祭祀终点，国王还特地为女儿派遣了一支军队护送，沿途还向女儿提供了骆驼肉、玉米汁等进行充饥。出发时，少女身穿华丽的衣服，头上戴着只有贵族才能享用的羽毛皇冠。 在族人的帮助下，少女拖着病殃殃的身体，用尽了自己毕生所有的力气，终于爬上了6700多米的雪山顶上。此时，女孩安静地趴在地上，保持着祈祷的姿势作为祭品。她承受了国人的期待，但身为公主，她又为父王的江山奉献了所有。此时，祭祀正式开始。祭师把提前准备好的玉米酒递给了女孩，在喝下玉米酒后，再加上长期咀嚼骨科液的作用下，少女的意识逐渐变得模糊不清，晕乎乎的她呈现半睡半醒状态。 此时，族人把她双腿蜷缩好，慢慢地把她放进提前布置好的木坑中。此时，族人也为她戴上了象征王权的束腰，然后把少女的衣物从后面打了个结。最终，少女在山顶因窒息而死。而她的父亲则悲痛地在一旁目睹了女儿的整个死亡过程，并且还将身上的衣物盖在了女儿的身上，再完成祭祀后，部落也为少女盖上了冰盖，就结束返程了。因此，也就造成了我们现在看到的这具罕见的高原木乃伊。但庆幸的是，少女在死前并没有经历痛苦，现在少女的死因也已经全部被揭开。虽然500年过去了，但这具被冰封的公主尸体现在依然保存完好，也成为了一个令人叹为观止的奇迹。